呢，你呢？因为我迷上重机之后，所以我现在的旅游形式会比较在国外，比如说开车或是骑重机的方式。然后前阵子我就先去冲绳踩了点，因为重机的旅游的重点就是我们想要去各个地方踩点，比如说冲绳，我们就是要环一整圈冲绳岛，我们要去极北边、极东边、极西边、极南边，对，然后就是这样子环，然后有一种打卡的感觉。但是因为我们去的时候呢，我们时间不够，我们只去到了极北跟极东。但是我们同行就有个朋友，他就是有点强迫症，然后他就租了车子，他就觉得说，我重机没有去到的，我开车我要去。然后可是开车对我们来说，我们没有在骑车，我们就只是在车子里面就是睡觉，然后到了点之后就下车，然后上个厕所，就你知道就丧失了可能沿途看海景啊、看风景啊那种感觉。然后我们还特地拉2个早上到极西跟极南，然后去踩点。所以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这个行程感觉可以再调整一下，比如说早上大家就睡到自然醒嘛，然后去逛一逛、吃吃东西。很重要嘛，要志同道合一起去。谢谢老师。您要带我们去哪里嘞？因为重机就是要大山大海嘛，我们就是要看景，而且我们在台湾冬天的话，骑重机会很冷，这时候就是要往南半球移动，因为天气好嘛，然后大山大海的，所以骑起来就会很漂亮。我第一站呢会先带大家去，就是因为我们从雪梨出发，第一站先去蓝山国家公园。那蓝山国家公园呢，它非常的漂亮，它是世界文化遗产。这个就是大型的那个缆车，对，淡景，所以它做成轿子的形状。没错，然后它这就是很知名的，就是3姐妹岩大缆车。对，这个就是大缆车，而且那边还有2缆车，有很多的缆车。就是然后每个缆车小缆车。我跟你讲哈，我现在已经坐过全世界最高海拔的4000多的缆车，它很大。然后它往上的角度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45度。15度。这90度对不对？它是这样45度这样上来，哎，那个有多恐怖？你看，而且它加重嘛，45度，所以好普通。这个没有，你们俩介绍一下，它有2个缆车，它有黄色跟蓝色，然后其中一个缆车也是澳洲最陡的，南半球最陡的缆车。然后它黄色跟蓝色跟它比拼吗？对，黄缆车或者蓝缆车。OK， 好。然后另外一个也是就是澳洲最高的缆车，所以它其实每个缆车都有特色，而且它底下是全透明的，所以你坐在缆车里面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底下的景色。水晶车厢就会有一种跟风景融为一体的感觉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是一定要去的。然后第2站呢，要带大家来到猎人谷。我要去采草莓吗？不是，你是去换树对不对？我不是，我跟你们说，因为猎人谷呢是那个澳洲最知名的就是葡萄酒庄，就是最大，然后最知名、最古老都在这边。所以呢，我自己会在猎人谷就是住1天，周围就各个酒庄，你就可以一家一家去拜访。而且这边的巧克力也很有名，所以你可以边喝酒，然后边吃巧克力，然后你自己挑酒庄，哪一家酒庄你喜欢，你就买那个酒回去饭店，然后再喝个烂醉，而且很便宜，很便宜，因为是在酒庄买都很便宜。没错，然后这个就是葡萄园嘛，然后真的夕阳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就是很漂亮，而且你可以花1天的时间在那边拜访酒庄之后，你隔天它有一个很棒的行程，猎人谷那边竟然可以搭热气球所以你隔天呢，你可以就是搭着热气球，然后你就一览无遗，就猎人谷，它就在你的就是脚下。这样你在那边根本住1个晚上、2个晚上根本都不够啊。对啊，因为那里多酒庄。因为猎人谷是一个地区没有，但是它其实它的酒庄区域范围其实还蛮大的，因为在猎人谷光是它的酒庄就有超过了150家的150间酒庄，非常。而且我很推荐，就大概是3月到5月的这个季节，是属于他们的丰收季，所以你可以去参与他们当地的很多的一些酒庄的一些活动，你去采葡萄啊，去制作那个
个葡萄酒，甚至你可以住在他们的那个我们讲水的那种 long stay 的家里头，你可以去跟他们生活，然后煮饭，然后有那种共享那样子的一个氛围，非常的好。因为我那时候深度旅游了，对对，没错，因为我那时候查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就是预约厨师，他直接就在那个猎人谷大地，然后帮你煮一份你自己的餐点这样子，你就会觉得很棒。然后下一个地方呢，我就往鹤尾湾走。这个地方呢，之前被列为现在是世界赏金遗产，就是你只要出船就一定看得到金鱼。OK， 而且除了金鱼之外呢，还会有海豚，还会有海龟。然后我看网友他们在那边讲说，那个金鱼啊还是海豚，他们会这样子，有些你运气好，它会这样子越过你的船，然后溅那个水花。看到海豚在那边交配，金鱼要越过你的船，然后没有过去是直接下去。直接铁达尼号，他就说有点跳跃感这种感觉，然后你就会觉得哇好近好漂亮哦，而且那个船上面你可以包船，上面都还有提供就是下午茶，3、5好友去那边包船，我觉得很棒。对他如果没越过就 Under the Sea。美丽华。最后呢，我们从美丽华回到大直，美丽华漂亮的家，我们从家了雪梨一路骑到布里斯本。哦，你从雪梨骑到大直哦。最后一站我们就会来到布里斯本的那个摩天轮，是。然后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南方海岸，所以它这里呢有非常多的市集啊，还有餐厅。海鲜。对，海鲜，吃哦，你就可以看夜景吃海鲜嘛，然后就在摩天轮上面，你不管是好姐妹或者是情侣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新婚夫妻都可以在摩天轮上面。新婚夫妻在上面比较危险吧？要干嘛？容易就是尽量不要晃动太严重，就是你都可以在这边享受最后的一个夜晚这样子。对，就推荐大家可以来澳洲。哇，不错，哎，来 ，Alan 老师跟他推荐。刚刚就是有提到那个鹤尾湾，其实要注意一个重点，如果要看到那个金的话呢，必须要在每一年的7月到11月份的这个时间。7到11。对，7到11月。7-11。对，这样好记。然后它的那个金鱼其实是大家都很难看得到，叫做座头鲸。座头鲸。对，非常难得。那而且你到了布里斯本之后，因为布里斯本往北走有一个阳光海岸，往南走一点点就是大家很熟悉的黄金海岸。你喜欢冲浪、玩水上活动，这个地方都非常的方便。大家可以做一个参考一下啦。Alan 提供的也大家可以记起来。好，谢谢 Alan 老师，谢谢。